火箭少女101刚刚成团，与其他组合一样，最先面临的就是磨合问题。之前 Name Present 因分宿舍闹得粉丝心生不满，本是一个团体，粉丝却快掐架起来，而有弊就有利，将成员都聚在一起生活，不失为加深大家默契的办法。想当年 SHE 出道的时候，公司也是硬把三人凑在一起。刚开始 Selena 和 Ella 还吐槽 TB 一言不发，到如今十几年，三人却好得跟连体婴儿一样。昨天深夜，火箭少女101官博发出小姐姐们深夜撸火锅的照片，在经历了搬家、分宿舍等一系列折腾后，小姐姐们撸起火锅犒劳自己，看着飘着厚厚红油、热气腾腾的锅底，不饿也得馋了，满桌子的菜品琳琅满目，蔬菜肉类应有尽有，小姐姐们的日子过得十分惬意呢。湖南是出了名的美食聚集地，而小姐姐们都是隐藏的小吃货，看她们抱着碗筷大快朵颐的样子，一点都没有顾虑，这一口下去不知道要添多少卡路里。不过健康最重要，吃饱了才能给大家带来更多欢声笑语，只是半夜还是少吃东西，一来增加体重，二来伤害身体。由于是半夜，小姐姐们都是素颜出镜，大家都穿着宽松的衣服，头发也是随意打理，但不得不说火箭少女们颜值真的很在线，虽然素面朝天，最多描了下眉毛，但满脸的胶原蛋白和吹弹可破的肌肤，让他们看起来依然魅力四射。何姐妹们涮火锅怎么能不拍照，为了纪念这一刻，火箭少女们摆出到我碗里来的姿势，虽然已经到了大半夜，但大家的兴致依然很浓，看起来兴高采烈。不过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成员对比之下脸面显得很憔悴，不知道是灯光缘故还是衣服的衬托，而吴宣仪就白成了一张纸，即使站在肤白貌美大长腿的人群里，她也能脱颖而出，成为人形美光灯。对吧，对吧，对吧，美瞎眼。但最强劲的不是吴宣仪，而是桌子上的花露水，看来小姐姐们也深受蚊子的毒害，连吃饭都不忘随时带上，估计有粉丝要心疼了，自己连签名照都没有，小姐姐们却被蚊子一侵芳泽，看包装像是武神的妹妹，火箭少女们也是很接